死亡轮盘挑战二，轮盘全新升级，随机出现 BOSS 转盘、颜色武器转盘、特殊轮盘、生命轮盘，依然能否完全挑战？要解死亡轮盘全新升级是真的吗？能成 BOSS， 那就快快快，氪金收买！氪金系统已经禁止了，认命吧。颜色武器方面，这回咱们只能够使用蓝色武器，这还不算什么。特殊轮盘上，我们被禁止跳跃了。不能跳拿蓝色武器打败组合 BOSS 吗？没错，但运气好的是咱们生命次数轮盘随机出现了10条生命，这挑战看着都想放弃呢，不过已经来不及了。我还没准备好上来目的地呢。收集武器的时间还不给你，给了你现成蓝色冰刃。等等，组合 BOSS 就是三只修修啊，我当谁呢？立马给他手刃了。那你可能扛不住修修的一回合耶，这禁锢魔法神装都扛不住，况且你又是凡人之躯。问题不大，还有复活，修修的魔法攻击厉害是厉害，但是会有停顿，趁机跟他肉搏。你忘了他可是会飞的，咱们得爬上树梢上和他空中对峙。表妹，你吸引仇恨费点命，后面交给我。那好处不全让你占了，下回你来扛。这又是哪里？新一轮组合在烈焰星上，这样子需要面对地爆组合。不过这款蓝色武器提供了能量短剑，表妹听我的，率先偷袭包包弹，先别让弹引发连环爆。表姐，你忘了地形人会瞬移到你身边，然后给你送来一颗蛋。你忘了能量剑可以瞬间移动吗？这样子能够贴近地心人身边，给他出其不意的一击。刚刚发生什么了？你的蛋壳呢？瞧瞧，没反应过来就让我收拾了。按照这个方法，同样方法行不通。糟糕，撞石头上了。晕了晕了，他的壳蛋晕了。姑娘，我先走一步，表妹快点跟上。虽然挑战难，但还是有迹可循的。第三轮组合 BOSS， 远古黑狼三兄弟 BBQ 了。表姐别着急，先看看武器有惊喜。托你的福，这一次给了咱们泡沫枪，这一怕不是给黑龙兄弟洗澡呢。好的，也是远程。再说了，咱们只要将水用力压缩。听说过水七个金刚钻吗？听说过高压水泡吗？打在黑龙身上，保准穿你的口。如果没有，那就是你穿口啊。直接给我炸上岩浆池了，赶紧爬墙跑。表妹，咱们远程有优势，可以远程袭击。黑龙的发射慢，一躲。躲得不出一朵就负三了，完蛋了，一转眼咱们已经飞到三条生命了。不行不行，咱们得集中火力消灭其中一只远古巨龙。黑龙先，就属他最弱。话是这么说没错，但是音乐剪后来还有两兄弟会召唤护卫协助。已经出来了，打不过打不过，快点跑。嘿，关键时刻让表姐吸引仇恨，我臭 BOSS 难敌，虚空之力成功拿下。这才第三轮呢，有种不祥的预感呢。这回回到了虚空之地，您看这全身的冰钻盔甲，还有冰晶弓箭，难度可想而知啦。不就是虚空幻影吗？大惊小怪的，虚空的人呢？我猜的果然没错，虚空幻影和虚空门将组合形式出现，在宽广的火山平原上出现了两大 BOSS 哎。大家冷静点，咱们无法跳跃，容易摔死，摔得狗啃泥。这都不是关键，关键是这两家伙同时出现，在疯狂的朝我攻击。你倒是出手帮一下呀，我对抗虚空门，你拖住虚空穴，这家伙是真赖皮，动不动就周围引发大火。收到收到，但虚空穴都猛在身边了，这是合体吗？合不合体我不知道，我知道我的生命次数不多了。然后你帮我拖住一会儿，我在后面协助你。你直接把我当肉盾了，很遗憾的告诉你，我已经显示挑战失败了。这表妹任务未办而中道奔除啊，还好给的水枪炮攻击力还挺高的，耗费了9条生命才通过。但是远古巨人两兄弟再配合是远古叮咚当，我承认了，你们才是最强组合，我是战不过了。